龙文。这是梦，原来是梦一场。老文，其实我一直都知道你想要什么，我以为能慢慢改变你，省省吧你，最后被改变的人却是我。老文，你到底是什么人？我三岁，我还以为他真是我的知己，罢了。我没能将他救出来，大步砍在自己身上，不知道疼啊。你陪我，你陪我去看看好不好？好，我陪你。你的经脉即将枯死，眼下我能保你十年性命。十年我等终于一天，你会对我敞开心扉。你已经和鬼虫流合污了。周子舒，秦大哥是何等英风侠烈，怎么有你这种孽徒？孽绝已长，孽兽何在？你走了这么久的路，不想看看结局吗？用这一生一切一近一远的距离，为何怕纠缠被你我失忆？就这一哭一天一梦一幻的缘起，为何你刀剑下饮酒欢愉？我不是天意弄人，我是地的大丑女娃，而我却时日无多了。听一场